今日这色地是安有影水啊，原汁原味的。够了。今天的板内宴本来就有搞了一个羊肉了，但是客人看到我们卤肉那么好吃，他说一定要再给他多加一个卤肉。这个总的也是6、7时间，今天还是要亲自来做。油箱过来，这样过来。你这个糖已经吃2个，这2个好，这是用槟榔做糖色。这边是，老板切菜，他们在里面。今天收到你抖音啊。客人说要我给他指定要这些菜，没办法，糖色最重要了，糖色没做好，煮起来的颜色口味都不好。糖浆刚起泡的时候，肉要马上下去。好，下了，快点下，来，赶紧倒下去。煮这个卤肉，关键是这个糖色啊，你有没有很漂亮？这么大块啊？对呀、火大一点，都要先一直炒，炒到差不多的时候才开始焖。你们比较少，它这个要到将近7点才可以吃的啊。晚点可以啊，晚点我就要给你留意，要吃到这么大锅的肉，真的也要巧合，不然的话不可能一天弄这么多。没有大锅又不好吃，因为今天我们这边有多弄了一些，这个有点吃力啊，跟以前不一样，有点吃不消了。哇，有点受不了，不要那么急，用力让它铲下去。对，慢慢的给它铲下去，加入一些酱油，老抽我们加一点点就可以。现在炒起来是这么漂亮了，有没有看到？等一下焖好了更好看。我们可以加开水，要1个小时，水下去了，要开始用大火。这个的调味只有那个八角，其他都没有。我们因为大火怕粘锅，现在要稍微给它动一下，让它多滚一会儿，旁边那沫要打掉。加入我们的盐巴还有味精，哇，好看啊！今天的宴席就是这个客人举办的，看抖音订的，所以特地要我亲自过来这边做一下。好了，好味的，这抖音来你发而已。交流嘞，交流，你这种应该也是老西级的。唔通看我较袂转移，你只要个大量的，你做啊好料的，大家嘛有看这个尔，搁俗，这阵的宴蟹吧，宴蟹讲唔通出这种肉啊，讲出这无冻子，我讲那就是的，人阵大家爱吃这无冻子的。现在火可以大一点点，我再给它翻一下，这个差不多要关火了。我买几个啊？有啦，该等就不要紧了。你跟他讲，可能还不够烂一点，因为我们时间还没到，肉已经差不多了，等一下再收一下汁就可以了。今日这色地是安有影水的，原汁原味的，先偷吃一个，不然等一下吃不到。我喜欢吃这个比较肥的。够了。另外一个客人呢，拌一下蒜更好吃，拿一份送给客人。